长月烬明是由罗云熙、白鹿领衔出演的仙侠剧，讲述了一代魔神诞台烬与衡阳宗掌门之女黎苏苏三世孽恋的故事。长月烬明正在热播，在剧中苍九民被审判，地冕想要杀死魔胎，阻止魔神复活，因此故意揭露苍九民魔胎的身份，好借仙门的手除掉魔胎。地冕打着为保护女儿黎苏苏的幌子，说为了除掉魔胎，阻止魔神复活，其实说来说去就是为了想得到淡台烬身上的血骨。只是地冕没想到淡台烬的血骨被他女儿黎苏苏抽走封印起来了。黎苏苏做梦都没想到生父地冕认亲竟然是为了得到血骨，最后连女儿都不放过，真的是心狠手辣。地冕又是曝光淡台烬魔胎身份借刀杀人，他兜了这么大个圈子无非就是为了得到淡台烬的血骨。地冕认回女儿黎苏苏只不过更方便地得到血骨，只要他得到血骨，他就可以取而代之成为新魔神，他就可以实现一统三界的野心了。万年前就想抢魔神的血骨，只不过被初皇阻止才没有得手。初皇和黎苏苏母女二人都栽在地冕的手里，万年前欺骗初皇的感情，骗走初皇的凤羽灵，还想在初皇手中抢走血骨，神魔大战导致魔神逃脱，最后害死初皇，诸神陨落。万年后地冕真是一点都没变，又抢走女儿体内的血骨，这次地冕总算得手了，尝到了血骨赋予他无穷的力量，他的一统三界的野心就要实现了。只是没想到的是，地冕当年害死了妻子初皇，现在又来害自己的女儿，抢走血骨成为新的魔神，竟然还想杀了自己的亲生女儿，地冕的心肠真是狠心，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不放过。总而言之，黎苏苏这个女儿对地冕来说其实并没有什么很深的父女亲情，这个女儿对她可有可无，只不过因为对初皇的愧疚才想起认这个女儿的，不管是爱情还是亲情对地冕都无关紧要，所以黎苏苏是死是活她根本就不在乎。